号称全球最贵的别墅，对外售价高达2.5亿美元，别墅内应有尽有，只要你买就送直升机。怎么样，听起来是不是很诱人呢？在美国加利福尼亚州销售了8套这样的别墅，而这里的别墅也被称为世界上最昂贵的别墅。要知道，2.5亿美元相当于17亿人民币，许多亿万富翁的全部家产也就只够买下这套房子了。可想而知，到底得多有钱才能住得起这种别墅？据了解，这栋别墅一共有4层，居住面积为38000平方英尺，另外还有17000平方英尺的娱乐场地，其中包括了按摩室、水疗室、健身中心、室外游泳池、豪华酒吧、4K 杜比全景声电影院、室内停车场、地下酒窖、10间 VIP 豪华套房、2间主卧套房，全职员工7人，外送1架直升飞机。只有你想不到，没有他做不到。除此之外，这座豪宅还能将洛杉矶最秀丽的风景尽收眼底，270度欣赏城市夜景、白雪山脉，还有洛杉矶的地平线。不得不说，这种豪宅简直比天堂还完美，真是贫穷限制了我的想象。看完后，小伙伴们有什么想说的呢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。视频素材来源网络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喜欢本频道的小伙伴们，欢迎订阅特斯拉，点赞并追随，我们下次见。